山东联创机械有限公司主要从事生产、销售、维修搅拌站、搅拌楼设备，新研发移动拌合站、免基础搅拌站，配套先进的自动化控制系统，速度快、效率高、稳定性好。承接同行介绍，搬迁改造、维修、租赁、加工混凝土。联系电话150-9892-6667 3w.sdlcgx.cn